高雄一名男子找女友谈复合，但是女友认为两个人个性不合，不肯见他。结果男子就从一楼爬到三楼，想要从阳台进入到女友家，结果惨摔在地。那你为什么跑在这里？男子躺在地上，看起来痛得不得了，想要坐起身都没办法。警方到场一问之下，才知道原来男子是从三楼坠下。那你是不小心掉下来，还是故意的？不小心。说是从三楼阳台不小心掉下来的，旁边女子想解释，却又支支吾吾说不清楚。原来两人是男女朋友，男子想要复合，但女友不肯。没想到男子学蜘蛛人爬墙，展现追爱决心。爬窗户的，然后从窗户上面摔下来。事发在20号晚上，高雄男子区，23岁的陈姓男子因为不想分手，来找38岁的郑姓女友谈复合。女友认为两人个性不合，比不见面。没想到男子竟然徒手爬墙，从一楼爬到三楼，想要从阳台进屋。结果过程中疑似没抓好，直接惨摔到一楼。但陈男意识清楚，无明显外伤，由父亲及郑女陪同送往医院治疗，目前无生命危险。为了挽回感情，为爱坠楼受了伤，费尽心机，女友还是不回头。这下不止身体痛，恐怕心更痛。记者陈佩君、许宣荣高雄采访报道。